好，各位朋友，非常感谢您回来跟我们一起关心武汉肺炎的疫情。那现在我们要讨论的是在3月5号，澳洲宣布确诊一名gentleman 他是搭长荣班机从台北飞澳洲。好，那我们来解析一下这个案例那么这个案例呢，他是一个58岁的男性，那么他是我们台湾的这个国家交响乐团的客座音乐家。另外呢，他在2020年2月呢，他成为伦敦爱乐交响乐团的客座作曲家。我们知道这个伦敦爱乐交响乐团 LSO， 它是一个世界顶尖的乐团，能够成为这样世界顶尖的乐团的驻团作曲家呢，也算是他相当够分量。那么我们去查一下他的行事历他在2月15号在瑞典斯德哥尔摩举行钢琴演奏会，钢琴协奏曲，演奏贝多芬的钢琴协奏曲以及他自己创作的钢琴协奏曲。那么在中间这段时间呢，他可能有去了伦敦因为2020年2月呢，伦敦他成为伦敦爱乐的驻团作曲家，所以可能他离开了瑞典以后是到了伦敦，但是中间这段时间他有没有去到什么样的国家这个我们从目前我们找不到其他的资料。那么我们得到的讯息是，他在2月22号从伦敦离开，然后到曼谷转机，那么在2月23号晚间9点45分入住到饭店。那么入境的时候呢，有咳嗽。这一点呢，就是说，除非他离开伦敦呢是在伦敦的深夜，那么飞了14个小时，在曼谷转机1个小时，那就是15个小时。好，那么再飞到台湾，在时差上再加6小时。好，那这样的话呢，就有可能在台湾21点45分呢入住。如果他不是那么晚离开，不是在2月22号的很晚的时候接近子夜的时候离开伦敦的话呢，那他是不是有可能在曼谷有停留，而不是单纯的转机？这一点呢我们没有更详细的资讯。那么他在2月24号接受电台的专访，2月26号呢排练，然后有个记者会，2月27号排练，然后媒体专访，然后到诊所呢去就诊，就他流鼻水还有咳嗽的症状呢去就医。那2月28号他在国家音乐厅演出中提琴协奏曲，是由他自己所作曲的。那么3月1号呢，在演奏厅演奏厅就是一个比较小的这个场地，大概可以容纳350人左右，所以他3月1号是一个室内乐的场合，全部也都是演奏他自己所做的曲子那么在3月2号呢的晚上11点20分起飞出境那么在3月3号呢抵达了澳洲。好，所以他不是在抵达澳洲的时候呢就被筛检了，就因为发烧被筛检了而是我们根据有后来的报道说呢他说 he spends 2 nights然后呢 to be before he went into hospital， 就是说他经过了2夜呢，他才进入到医院了也就是说他在3月3号抵达澳洲，可能经过了3月3号的晚上到3月4号的晚上可能才入院。那在3月5号确诊那么虽然说我们看到他后来有直播，然后感觉他好像很轻松但是呢
他的经纪人说呢 ，She was presenting with pretty severe symptoms， similar to pneumonia， 就是说他有肺炎的症状，可能是指他咳嗽的很厉害。那我们相信，他当然是咳嗽的很厉害，他才会去就医。好，那他在那边诊断的细节我们不清楚，是不是去就医照了 X 光片有肺炎啦，或是电脑断层有肺炎啦，或是发高烧啦，所以澳洲那边呢，就帮他采检，这个做 PCR， 这个我们无从得知啊，总之他可能是因为肺炎而被收入院。好，那么如果以典型的病程来讲，到 X 光片出现肺炎，可能是在疾病的第7天到第8天，所以反推呢，发病的第1天可能是在2月26号或2月27号。好，那么中间前面就是还要加上潜伏期，才能推测它到底是在哪里感染。那么他是2月23号到台湾嘛，假设所以他可能这个潜伏期，从他来到台湾到他发病大概3天到4天的时间了。这个潜伏期是稍微短了点，我们不能说不可能，因为这个新冠肺炎的潜伏期呢，武汉肺炎潜伏期是2到12日嘛，所以这个是，但是如果以常见的5到7天来讲的话呢，他应该是到达台湾之前就感染了，所以我们的想法跟疾管局所说的，研判是境外感染，是一样的，是一致。那么呢，这位作曲家呢是相当之有分量。我们知道，很多音乐家来台湾的时候呢，都住的那种青年旅馆非常小旅馆。我都曾经到某些音乐家他们来台湾的时候所住的旅馆去拜访。那这一位呢，他是 NSO 的驻团作曲家，所以他住的是5星级饭店。那么他到底接触多少人呢？据说后来调查，他曾经在演奏会中间呢，就进入到这个听众席。另外就是有一个我们比较担心的啦，就是我们台湾在举办这个演奏会呢之后呢，因为我们知道演奏会的时间大概就是7点半，那演奏家跟演出人员不会在那个时间以前去吃晚餐，所以通常是吃一点点心，然后就演出完才吃晚餐。所以我们台湾呢，我看很多邀请音乐家来演奏的呢，演奏会完都会去聚餐，那个是一个危险的时间，因为吃饭就不会戴口罩，而且可能面对面讲话，我们不知道这个疫情调查呢有没有把他们去聚餐的时候的疫调呢也考虑进去。好，今天这个题目呢就跟大家讨论到这边。如果你喜欢本频道的话，敬请您分享、订阅、加按赞，还要开启小铃铛哦。拜拜。